哎呀，好爽啊！这个是一股啊。我们这里下雨已经下了3天了啊。刚才我吃的这个，大家有没有吃过？这是我们山上站的这种一股啊，特别好看啊，结特别多。这个就这样吃的话是特别酸、特别涩口的啊。要怎么吃呢？要拿回去拿起糊烧锅子的吃，是特别好吃的。我妈和我爸爸又出去打工去了啊。我把小孩送去上学，我又回来了。回来呢又没事的。然后我就想了一下，让你们看一下我的古树是种在什么环境当中的啊？为什么我老是说我的水果是特别生态的？这个视频你们看了，你们就晓得了。无人机我都背来了啊。主要是从天空上看起要明显点。我们先看梨子啊，梨子是种到什么地方的啊？把无人机飞上去。大家看到的都是梨子啊，就是翠红梨，种到那个原始森林当中啊，是不是看起来特别生态的那种感觉？下一个地方就是去看我的大叶柑和耙耙柑，还有那个雏菊，还有艾苑啊。我一个人在这个森林中种，一个人都没得，是叫你们来种，你们是没胆子的啊。但是我从小在这个地方长大，我不怕。就是这样的小路。你们看我们的古树是不是全部是种在这个山上的？所以说是特别生态的。为什么我老是在提这个问题啊？别人可能就觉得我在吹牛皮，我就可以告诉你们，我们这里的水果是特别生态的。同样的道理，就像你喝奶粉一样，你肯定是要去考察那个奶牛吃的草是在什么地方生长起来的。这样才会生态健康。如果说那奶牛它吃的草的地方有什么工业污染啊这种，它产的奶绝对是有问题。我做一件事已经坚持了几年了，为什么我一直在这样坚持下去？我就是为了让你们吃到最生态的水果，让你们看到这个水果是在什么地方生长起来的，而且以后用了什么农药，用了什么肥料都会告诉你们。同意我这个观念的，大家给我点个赞啊，在评论区给我打3个字正能量，谢谢你们。我敢这样说，全网没有几个像我这样去操作的，几乎都是带货。我敢这样说，自己种来自己卖的这种觉得很少啊。我说的是水果，别的品种我不晓得。就像艾苑，他们现在卖在火热朝天的，我到现在我艾苑都还没上架，为什么呢？今年雨水太多了，口感还不赖，等口感来了我会自然上架。只要你们看到5袋卖了，肯定口感是绝对 OK 的了啊！我欢迎全国各地的朋友可以在我这里来游玩一下，来看看我们这边的规模，来看看我们屋头是怎么种古树的。说句实话，我是挺欢迎你们来的，因为这个视频里面可能你们觉得，陈哥是不是作假，是吧？要让你们亲眼来看到了，可能你们才会相信。其实我没有作假哈，可能再等几年啊，像我这样的人是越来越多，以后都是做个人 IP， 自己种的东西自己拍视频，自己在网上卖，以后都是这样的啊，不会去找什么所谓的什么网红带货了，
不会了啊。每天收到很多私信啊，都在问陈哥你的爱媛什么时候上架呀？我今天给大家回复一下哈。昨天我去尝了一下我大过年的那个爱媛啊，我总觉得还有丢丢酸啊。然后我用那个菜坛仪猜了一下，甜度达到13度了，但是我不相信那个菜坛仪。有的朋友还在说我，陈哥你的爱媛是这么回事嘛？我都等1年了，人家9月份都开始卖了，你老是在哪里不上架？我给大家说一下啊，以前我们小的时候，那个是比较调皮嘛。假如说家里有啥子水果还没成熟就记得掏来吃了，我们老人就会说一句话，说的很经典啊，人家还没叫妈，你们就给人家掏来吃了，你们懂意思不？就意思说人家还没成熟，还没最好吃的时候，你们给人家掏来吃了。所以说我的水果都是要等到口感很好的时候，完全成熟了，我才会上架啊。大家稍等啊，很快了。刷到我的视频的朋友，一定要关注一下啊，也是对我一种支持，也是对我一种认可啊。我这个人呢，也不会说话，只会用实际行动去表现出来啊。谢谢你们，再见，拜拜。